等一下，陈老夫人，陈府又来了，陈府又来了，你们要去会稽，那九五之阵、五项神器的事，当然是边走边找啊，不然怎么找得到？跟着宇文泰师准没错，你怎么这么多，这么多要指指点点的？师傅，人命关天，我想去找神器比这事情还重要，所以徒儿认为你不能这么讲啊！哈，陈进丑，果然古月仙人没有治疗你就不对，你就说我们要去跟着宇文泰师在他后面，宇文泰师早一定会有线索，我们现在也没有其他神器的线索，跟着他们的脚步就会发现一些线索，就会有可能比宇文泰师更早拿到神器。这么讲都不会，真是的啊！大胆，师傅心中时时刻刻无不富国大业着想，你却完全不当一回事。徒儿不是这个意思，徒儿的意思是，哼，你少分辨。总之，不许你再去什么会稽郡，立刻得我去找女娲石和伏羲琴。陈进手，你这时候就说是啊，就出去了。反正师傅留在客栈内，他又看不到，管我们去哪里。真是的，可是师傅，可是不要可是了，不要可是哦，还可是可，但是什么？你是听师傅的，还是要听那蛮族虎女的？师傅，我陈老师傅，请你不要生气。陈哥哥他的意思是，我们不妨先去会稽看看，也许那会有什么关于神器的下落。小雪哦。果然被古月仙人推了一下，脑子的洞都没了，太聪明了，就是要这样讲，陈进丑，学一点好不好？哼，这样说还差不多。阿丑，你自己看着办吧。礼仪之邦孕育出来的姑娘，懂事啊，可懂事，岂是狐，夷狄狐女能及？师傅，人家小雪本来就很懂事，这和她出身没有关系啊。住口！为师讲的，你也要，也敢变？你的意思是说师傅说错了？徒儿不是这个意思。呵，你现在趁忙硬了。为师说的话，你也敢顶撞是不是？滚，可以滚了，你们全都滚。师傅，我就滚了啊！滚，别让老夫再看到你们。好了，我们滚吧。我们要滚了，他叫我们滚，我们就滚了。小提示，陈府在激怒之余，扬言不和进筹同行时，先和小雪讲话，好感度加一；先和拓跋玉儿讲话，好感度加一。先跟拓跋玉儿讲话，拓跋玉儿，阿丑，师傅这么讨厌我，我是不是该返回北方去了？可是你喜欢进筹啊。玉儿姐姐，这不是你的错，你别放在心上。对呀，拓跋姐姐，这真的不是你的什么责任，大家都没有怪你啊。但是，我们都晓得神鼎是拓跋姐姐部落的东西，可是陈老夫人她并不清楚，所以才会误会你的。她并清楚什么东西？并清楚。万一你就这么回去了，师傅老师傅发现神鼎不在，一定会更加生气。那他肯定更不会原谅陈哥哥。谢谢你们，我明白了。如今走也不是，不走也不是，只好尽量学习着忍耐。但愿老师傅哪天会接纳我。尽量学习忍耐。存档啊，储存啊，他到底有多少个储存槽啊？可以一直存不一样的储存槽，好棒哦。跟小雪讲话，拓跋姐姐，你不要难过了吗？拓跋姐姐，阿丑，我现在该怎么办？看来只好等师傅气消了吧。如今再怎么担心也没有用，是吗？我们这样子一直担心下去也不是办法。这样子好了，以前就常听说江都热闹，在师傅气消之前，我们就在望头逛逛，换换心情吧。可是，陈哥哥这样好吗？师傅他还在生气哦。不，也许阿丑说的对，我们离开一下，去走走反而好，留在这烦心也无济于事。所以我们就要出去了，跟师傅讲话，点点点，师傅点点点，我们走了啦，走人的啦。
噔噔噔噔噔，哎嘿嘿，我们出来逛逛喽！陈老夫人已经死了，他连他唯一的儿子都为了救陈靖仇死了。我们出来逛逛，哎，超爽的啊！也许是我太敏感了吧？是啊，穷啊穷啊，跟这个老婆哦，朱姥姥每次出巡江都就被弄得鸡飞狗跳，太丑的不能上街，太老的不能上街，这算什么？所以你又丑又老是不是？真是可怜啊，有老丑也有人权啊，真是的。这里有一个人呢，哟吼，等等等等，哇哦！你们求求你们别杀我！我不是什么邪恶妖魔，谁要杀你啊？我哪有那么嗜血，随便就乱杀？他在说什么？发生了什么事？我是400年前白鹿精，可是我从来未伤过任何生灵。哦哦哦！我随便就遇到一个白鹿精嘞，400年白鹿精。求求你们，不要用你们身上的神镜把我召回原形。他怎么知道我身上有神镜？神镜，我明白了，你应该是我身上的什么昆仑镜，让他害怕吧。我明白了，不愧是上古神镜，果然与众不同的力量。你们真的不是夜罗神的手下吗？夜罗神？那是什么？那是啥？最近他在。留守大人王世聪找来的天竺僧侣，四处伏魔降妖，只是他不论妖魔好坏，一律杀死，所以我很怕。哦，原来如此。那么你现在还敢在江都出没呢？他最近到深山降魔，我害怕得很，才躲到江都市集。装成卜卦的人避难，哈哈哈！原来如此，这就是最危险之处，反而是最安全的地方。这句话的真谛吧，请你放心吧，陈哥哥他心地很好，而且我们也不是什么，不是那位耶罗神什么的手下，照妖镜，没错，那个就是照妖镜了，那就安心了，好险好险。其实耶罗神他的手下也有一把跟你们一样的古镜。我刚才就是感应到你身上的古劲，以为是他们的手下，真的是吓坏了。他身上也有古劲，为什么同样的劲不能有两个？我要去会那个人。什么？他们手上也有和我们一样的上古神器？不知是不是上古神器？反正他每一次降妖除魔都会用古劲将妖魔召出原形，再将他们降服。哦，他的叫照妖镜是不是？对了，白鹿先生，可以请问你一下，我不叫白鹿先生，我人间的名字叫陆仲凯，陆仲凯是不是？我不叫白鹿先生，对不起，原来你是陆大哥。嗯，陈哥哥他正在努力寻找女娲石、福星琴、崆峒印这几样东西，你会卜卦，可不可以帮我们卜一下在哪里？嗯，这你就问对人了。好。我就免费替各位卜看吧。有要帮我们卜卦嘞。哎，奇怪，毫无感应到，再试一次。有了，终于捕捉到他的线索了。哦，你可真厉害，请问在什么地方？你们这三样物品，这三样上古应该都是上古神器，灵力悠远，我也很难卜出他的方位，只能卜道之卦告知各位，福星琴位于敦煌石窟内，有强大千佛之力守护。若欲得之，难胜登天。所以在敦煌石窟内，连这个都卜得出来哦，这么神哦！敦煌石窟内难胜登天呢，我连仙界都能去了，有什么好难登天的？崆峒印目前正在朝廷手中，被当今太师拥有。但你们若到长沙郡一趟，自可巧遇贵人，探囊得知。这么爽哦，连这个都挂得到，哇，太神奇了。至于女娲石行踪最为飘渺不定，似乎与各位相依相随，但却又。大姓是
大姓失之，灭大灭得之，大姓失之，大灭得之，就是高兴的时候他就消失，不高兴的时候他就来，大灭得之。陈哥哥，这位路，他的脸好有趣哦，小雪的脸好有趣哦。啊，陈哥哥，这位路哥哥究竟在说什么？不难不难，大致意思我都明白了。秦在敦煌，印在长沙，实不知道在什么鬼地方，大致不知道在什么鬼地方，大致就是如此，对吧？完全正确，意思就是这个意思，完全对啊，400年不是白修的。阿愁，真看不出你也蛮有几把刷子的嘛。既然陆大哥已经告诉我们这么多消息了，接下来我们要怎么做呢？我们应该先去拿崆峒印，探会遇贵人，探难得知，这么好，这么简单拿到，我就要去。既然照陆大哥的提示看来，秦在敦煌却不易获得，印在长沙可探难得知，实则不知所，不知在何方。这样看来，我们应似乎先去长沙一趟，找到崆峒印的好。不过如果那印握在宇文泰师手中，我们要抢从他手上抢大，恐怕也不是这么容易的事，总比难如登天好。讲废话，怕大家听不懂啊，所以要讲废话。小雪就听不懂。陆大哥刚才说会有贵人相助，我倒想去看看贵人究竟是谁，以及他如何帮我们探囊得知。好啊，好啊，好啊，这也我也很有兴趣，大家就去长沙郡吧。真是太谢谢你了。这是你给我们的提示，真是太有帮助了，不客气。不过要过去长沙路上还蛮危险的，我知道有一个叫大禹水路的秘密通道，你可以直通那。大禹水路，大禹这么神奇哦，大禹不但还可以传送，还可以走水路哦。那路口有被藤蔓封住，如你们打算走那，不妨到西边的信山茅屋找到我的朋友乔代娘，她有能力可以将各位开藤蔓。乔代娘也不是人吗？也是动物精吗？谢谢陆大哥，我们这就会跟师傅说一声，立刻启程去长沙吧。哎呦，跟这个讲话，翠环，好久没有到墙上看风景了，心情好多了。要不是为了躲官兵抢人，我才不会把东西弄掉。你弄掉什么东西？看来要帮忙他了。请问你掉了什么东西？我掉了一颗珍珠，虽然不是很贵重的东西，但是心爱的东西掉了总是不好受。若你能帮我拾回，小女真有薄礼相赠。我有身上就有珍珠啊，把珍珠给他吗？好，是这颗珍珠吧？哎呦，我完全没有捡到他的珍珠，我只是随便拿一颗珍珠就说这是你的珍珠吧？没有，没错，还没错嘞，就是这个，根本就没有找你的珍珠啊！你在骗嘛？抓到了齁，我们抓到在骗人的人了。好啦，阿丑把珍珠得绿巧，这里有什么？有朵七合龙爪花，就送给你吧，多谢。七合龙爪花，什么鬼东西啊？七合龙爪花，增加体力上限8点，耐力8点，敏捷上限3点，哦，耐力5点啊，好像很强欸，吃下去，这还要怀疑吗？立即吃蕊，加蕊，加蕊啊，我加蕊啊，好用。青儿，大哥哥，你不要吵人家。青儿，你在干嘛？你在采莲花吗？一二三四五六七，十十一十二，他还拍球球欸。哎呦，那你继续拍球球吧，继续跟你讲话。听什么罗叶师傅讲，我就甚至觉得钱非金饰，我今日也要追随佛法，做一个超脱六道轮回之人。你要出脱咯？叶罗神师傅实在是大慈大悲之人，法力也甚高明。我家女儿最近被妖狐附身，叶罗什么知道了，竟慷慨答应去降魔了。果然，妖狐根本不是他的对手，立刻就被降服了。叶罗师傅，实在太伟大了。都一直这个就是叶罗师傅吗？
你们不要挡住我跟叶罗师傅讲话好不好？